国道的轴心是谁呢？徐旭东，你现在开着车上了高速公路，你每一分每一毫的钱，你都要交给徐旭东。你有没有觉得，徐旭东拥有国道轴心之后，他就拥有绝对的权利，他拥有2300万的民众，所有的口袋。的钱都要放到徐旭东的口袋里。你这样讲好像很气愤，可是人家徐旭东不这么觉得。哦，真的吗？他觉得，eTech 是国内首次所谓的计程收费的系统上，他觉得这很光荣啊。你怎么好像讲的好像很不爽，很气愤？这就是我们老百姓跟你这个老板这个很大的认知的不同啊。他是大老板，他还讲啊，他今天出来讲，我有看啊，我印象很深刻，他还说。这个事情有这么严重吗？啊，出错大家都会有嘛，所以你是怎么可以容许出错呢？我等一下告诉你，他的逻辑跟我们老百姓觉得这是跟你想的是一样，怎么能容许出错？他还讲出错比例很小嘛，你们媒体有必要为了这种有点类似不大的错误闹成这样吗？什么叫不大的错误？对，一部车扣几块钱，几百万部车，他一天就多赚多少钱、啊、你徐旭东家财万贯，你当然不会在意那一个月可能这样子重复扣款个几十块或几百块，但是我们老百姓很在意啊。为什么？你刚刚所说的小错误，一个就是我刚才讲的一秒之内重复扣款，对吧？对。第二个就是你除值，比方说除值500，就一下子剩下66块。哦，这不是我凭空乱举例，是已经有人上网已经举证说他很倒霉这样子了。那我问一下，请问这些钱，你徐旭东现在说你不是故意的，这只是一个错误，可是你要我们自己发现自己举证，那要是我们没发现也没举证的话，那就算你是无意的，那你不是还是把我们的钱给拿走了吗？我管你故意还是无意啊，他这个系统上路的时候他就应该要万无一失才对啊，要不然他凭什么接国道的这个 ETC？ 那你觉得我刚江中博讲的话有没有道理呢？有道理嘛，对不对？徐旭东也觉得有道理啊，所以他在镜头前面他就道歉了4次。但这年头奇怪，有钱人道歉都很怪，道歉完毕之后他一定还会加个但是哦。道完歉之后他就讲，他说但要是你退了，那我请问你怎么上高速公路？你有听到那个蛋嘛？对不对？有，还没哦。他说不过，又来。不过跟但是其实是意义相同的转接词啊。不过你喜欢退你就退，这什么调调？等一下，国道不是徐旭东的，国道是我们全民的。对，国道是我们全民。今天你徐旭东只是飙到那个 ETC 的那个扣款的系统，你居然就可以讲话这么嚣张？他这种讲话是一副摆明吃定你啊！反正我独占事业啊！啊，你不装，你找谁装？啊，政府不敢把它拿掉吗？啊，那你不装的话，你就可能只能顶多什么，就是到时候等账单，或者是自己去超商查。但你要是一个疏漏，你就得罚钱了嘛。但政府对他完全无可奈何、欸，政府对他就是完全无可奈何。因为我请问一下，现在他敢这样讲，有没有哪个人敢对他加倍奉还？你以为叶匡慈能对他加倍奉还？没办法、啊，我告诉你，找半折直树都让他没辙了。好，然后他还怪到政府哦，还叫政府监督他，他反怪政府，还反将政府一军。他怪政府，他一年拿政府20亿，他还敢怪政府？他说啊，我们要有容错率嘛，我本来也想慢慢来的嘛，可是你们政府急，一次让500多万的车上路一次来，我也不需要那么快啊。可是政府政策是这样，我不得不听从啊。然后最后还讲哦，绕英文哦，啊 please， 要讲个比例嘛，同情我一下好不好？各位一点同情心，帮帮我吗？你叫人家帮你，那谁帮我们啊？我问一个最简单的逻辑，为什么我们这个钱被重复扣款，要我们自己举证啊？对啊，讲到这个我就觉得你莫名其妙。好，我现在来讲两个更莫名其妙的故事。你说今天有一个人啊，他开车经过了国道一号，就我们讲中山高速公路，来住台北市就很熟悉，滨江那边也有一个扣款的柱子嘛，对不对？在上面。那你经过了，对，那你经过这来，下面是平面啊。立刚，你说使用者付费，你经过这要不要扣钱？要。你心不心甘情不情愿？情愿。那你经过这儿，你要不要扣钱？这可是这不是一般的公路啊！那你被扣款，你心不心甘情不情愿？当然不甘心啊！莫名其妙，然后结果这时候我跟你讲，那你不愿意装，那你就高兴你就退嘛。有，这么嚣张啊！消费者，你只是距离很近也被误扣，但是他居然可以感应器从上面感应到下面，下面的车给谁就被扣下来了。那只是这个有人举证哦。你最好今天看了我们龙卷风节目，你住这附近的，你赶快回去查查你的账单。因为他要我们自己举证，这懂了吗？好，我再讲个第二个乌龙。那我怎么举证？摄影机都在他上面，所有的系统都是他的，
现在是高速公路局已经变成是徐旭东的。你可以再问我一次吗？你要走举证，你可以再问我一次吗？对，怎么举证？那你不喜欢你就退嘛。哎呦，我把徐旭东讲话讲给你听啊。哦，对啊，他今天这么讲。我讲第二个故事，第二个故事说，之前有个 OBU 的用户就是 ETAG ETC 在之前了嘛，对不对？结果呢，他也没说他要装 ETAG， 但远通就直接把 ETAG 的贴子寄到他的户籍地去。可是这个人本来住台北市，后来到新竹去工作了，结果他台北的家人呢、啊、就说，那好吧，我就把这个 ETAG 的贴子寄到你新竹住的地方去，那就寄货运嘛。对，结果这个贴子在货运里头走高速公路，竟然也被扣款啊！什么？连个贴子在车厢里面，这个贴子也被扣款啊？怎么这么？所以现在有人就讲啊，说谁能够阻止 ETAG 这个扣款魔啊？谁啊能够啊讲说化解整个城市都在扣钱啊？还有人说，人家国外不给你们旅游包包。